那因为这样子的一个课程，居然让玉华的那个十几年的困扰不药而愈了。对玉华来讲，这是无价之宝。玉华是来自台湾彰化的，那玉华从小就是体弱多病，那所以导致很多很多的问题都在身上。那记得玉华从小就会有一个很奇怪的状况，就是常常皮肤都会痒，而且到了农历七月份的时候非常非常的严重哦。那玉华也不知道为什么，甚至有时候觉得还会痛，那种感觉就像蚂蚁在身上咬一样哦。那每次到了农历七月份的时候，玉华就很担心这样的状况会不会再次发生。那想不到啊，我们就是玉华就透过有一次在观看弟子规的时候，在弟子规蔡女士老师告诉我们，那个原始森林的一种蚂蚁，它可能就比我们全世界人类还要多的时候，那时候我就突然间有个灵感，我要对蚂蚁做忏悔。为什么呢？因为我记得小时候母亲常常跟大家说，我的女儿玉华很乖，因为每天都不会吵人，只在后院玩蚂蚁，所以导致我那时候真的就跟蚂蚁那个结下了很多的冤仇。那想不到那一次的忏悔发愿之后，玉华的这样子皮肤痒的状况居然不药而愈了。那除了这个以外啊，玉华还有一个非常感动的一件事情，也是跟健康有关系的哦。就是玉华在来到超马之前有个问题，就是我的肾脏的问题。那玉华那时候的肾脏是零期，那零期代表什么呢？医生告诉玉华说，零期不用吃药，但是你必须要运动。所以那时候每一天哦，我就跟先生每一天运动超过一个小时。那我运动了一年之后，我再次的做检查，那医生告诉我，没有变好也没有变差，那继续运动吧。那就这样子持续了三年哦，每一天一个小时不间断哦，想不到答案都是一样的，没有变好也没有变差。但是就在我参加了超马之后将近两年的时间一次的大型活动之后，非常神奇的是，因缘机会之下又再次的做健康检查，想不到玉华的肌酸酐以及肾丝球过滤率居然都恢复正常了，而且指数是非常非常非常的漂亮哦。那玉华就参悟到，原来我们接通的天地的源头，原来我们真的把我们的能量场提升，原来当我们的正负能量场平衡的时候，这一切真的有解，而且是轻松就受益哦。那真的非常的感恩导师跟天地。那时候的玉华第一次的参加我们的身心灵滋养班，玉华真的是大开了眼界。那时候玉华有一个问题，就是三不五时就会梦到同样类似的梦境，那这样子的梦境让玉华每一天那一段时间几乎都没有办法好好入眠。那长达多久呢？长达超过十年的时间哦。那这样子的状况也影响到玉华的身体，所以那时候玉华的唯一的方法就只能够求助宫庙。那在我问了许多的宫庙，请示了许多宫庙之后，完全给我的答案就是无解，因为是因果。那想不到就因为一场身心灵滋养班，在第一个心法跟负能量忏悔之后，玉华居然在心法当中就得到了一个非常圆满的平衡。那因为这样子的一个课程，居然让玉华的那个十几年的困扰不药而愈了。那真的非常非常的感恩导师跟天地，因为对玉华来讲，这是无价之宝。那玉华非常非常的惊讶，也奠定了玉华告诉自己，我一定要在超级生命密码这个系统的成为超级生命码这个系统里面的志工，好好的分享我们超码的理念。那真的有说非常多的收获，然后再次的感恩导师跟天地。以上是玉华的分享，感恩大家。